哎呦我的妈！来，啊，谁好？哇，天啊！进来来。会走的。会，他都是走着走着就摔下去了，没事。我抱你起来哈。哎，走。他要你牵着他走。啊，姐姐扛路，别去，你扛你，你扛你一点，哎，扛你哈。你要慢一点走，不能走太快哈。又想笑，然后又想走，走慢一点，不要斜着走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是阿敏。今天太忙了，明天过节，我想着应该都放假了，大家可能都会到外面吃饭，没有在家里做饭，但是还是单子太多了。现在是晚上的8:09了，十分了。现在还以为没什么生意，今天没想到后面还是很多家单，然后呢又在赶做一些肉饼啊、香菇肉条、肉丸、虾枣这些。嗯，本来是想着今天说没有什么事，比较清闲一点的，没想到搞到今天连视频都没办法拍，因为也刚开始就没想到有这么多朋友要来那个订这个特产。然后呢，我们就是没有，打算嘛，就没有做那么多出来。后面嘛，大家都想要，然后呢就加单，就在赶做。还有那个手机果也是太多单子了，加上一些饼。我们潮汕这边的话还是比较传统，明天过节嘛，大家都会订一些果，然后还有一些鸟饼。汕头这边可能是鸟饼，我们娘家会来那边的就是一些饼干，可能每个地方的这些都不一样。然后呢，其实在哪个地方都会有扫墓的吧，应该大家都有，但是外面的可能会比较简单一些，可能在外面的都是买一束那个花，这样的会比较简单一点。如果是在农村这边的话，可能会讲究一些习俗吧，每个地方都会有差别。然后呢，今天忙到现在太累了，喝茶，然后陪小孩子玩一下，等一下小孩子可能9左右，明天不用上学，就让他们睡觉了，然后我再继续喝茶。反正一天都是得喝几泡茶的，我现在还是穿短袖呢，外面下着雨，也不会说，其实今天也不会说很冷吧，但是是那种就是有点潮湿的那种闷热，可能一直在忙，这个要我去带他玩了，可能是一直在忙，然后呢就感觉到很热的那种。反正我今天就是洗了两个澡了，现在还是流汗的。这弟弟看到我坐上来，他又来找我了，我看一下他要干什么，喝水是不是？他要喝水是不是？我们现在把这个桌子已经全部搬出来了，搬出来，然后明天早上要祭祖，要拜婆婆，她先整理好，然后已经准备好了，整理好，然后准备好也可以，你说的对，真棒。他弟弟爬出去了，你把门关了，不然他等一下也出来了，不要让他出来，出来外面我要喝茶都没办法喝了。你看你给他出来，那你带他了哈，我就没办法带他了，太累了。他出来他肯定是要捣蛋的，你没有办法带他的。这个弟弟现在是抱不动他的，真的抱着很沉的那种。然后我又想拿个手机拍照片，或者有时候就说朋友来找我，我得回一下信息之类的，就是现在住下来才有空嘛，不然白天我又没有办法拿手机，没回复大家信息，太晚回复，等一下人家一急又把我拉黑了。我这两天又被几个人拉黑了，反正拉黑就是他们要拉黑我，我也没办法。这个就是说大家不理解也是正常的，但是理解支持的还是比这个不理解要多多得多，这个无所谓，反正他们也是就是说第一次吧，第一次加我，然后可能觉得我没有回复就拉黑我了，但是确实是太忙了。我来冲，你不要冲，等一下烫到了，那个水太烫了，那个水是开水滚的。到你的杯子对吧？现在又来帮我冲茶，妹妹，我说话说到这个喉咙都没声音了。弟弟也上来了，哎呀，这两个真是的，真会捣蛋。这个妹妹在幼儿园也有冲茶，
他们有这个课的，有上这个课，然后呢他说要帮我冲，我自己来，你不能冲了哈，那个水很烫的。来来来来，因为明天过节我们也要拜，所以呢今天很多单子可能会留在明天安排，然后也是货不够找不出来。我们这边的话就是逢过这些大小节都会比较就是重视，然后呢主要都会用到猪肉，所以一般猪肉过节的话都会不够卖，所以做肉饼的话自然也就不够做了，因为这个肉饼全部要用这个后腿肉嘛，然后都要新鲜的肉来做的，所以没那么多，一般都是要先预定好，我们第二天早上才能去订多一些新鲜的猪肉来做，如果是头天没有那个下单多的话就不会做那么多肉饼出来的，所以肉也会订少，就导致说会推迟一天发货，但是大家都愿意等的，这个都是想要新鲜嘛，所以都是要迟一天发货。这个呢就是经常在这边回购的朋友们都是知道这边的这个情况的，所以大家就是互相理解一下，类似于就像那个信息迟一点回复，就是能理解的话就是谢谢大家，不能理解的话这个也是正常，所以呢怎么说就是缘分吧，能在这边买的话也是缘分，毕竟这些也不是说一下单立刻就可以发货的，也要时间做的，对吧？除非就你们刚好下单，然后我这边做出来数量有剩，能排到你这一单能凑齐就给你发，如果凑不齐的话那也是没办法的。好了，那今天视频就先到这里了，今天到这里了，拜拜。好，这就是香菇肉条，这两份是很有定的，这里15条，然后这里是20斤肉饼，这个是深圳朋友订的，第一次购买，然后好吃，立刻回购了20斤肉饼。这里是28，应该也算20斤吧。然后这里是15条，一条半斤左右的，这两个，现在先拿来冻，都是软的，还没有冻硬的哈，都是软的。